他做到一步到尾，得到一盆比较大的绿植，比较老的绿植，这样子第二年就可以开花和结果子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三个方法，因为大家也知道，你买的一些栀子花养两三年以后它才会开花，舅舅花也是，还有一些果树也是。所以说今天这个视频要点赞加收藏起来哦，慢慢看吧。第一个方法，嫁接，找到一个比较好的砧木，它的根四通发达，已经长好了，只要你嫁接，春天嫁接，第二年春天的时候它就开花结果子。嫁接的方法有很多种，贴芽、贴枝条、衔接、对接，不管你采用哪种方法，主要就是砧木的枝条形成层和你嫁接枝条的形成层要对接起，还有你选择的砧木，它底下的花盆根是一个抱根的一个状态，这样子嫁接成活了以后，它的新长出来的枝条它也是一个抱枝条的状态。这个是我今年八月底嫁接的一个金桔，两个月的时间不到，你看枝条已经长得有30厘米这么高了，而且又粗又壮。第二个方法，扦插，大家理解的扦插是不是一个小纸杯子，然后细枝条，枝条长的话也就是8厘米到10厘米这么长，然后就算扦插成活了以后，也是一个小株，种在一个一加仑的花盆里面，然后再长个两三年以后，再变成一个大植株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大扦插，又老又粗又长的枝条直接扦插成活，变成一个大的植株。我这颗大的三角梅就是这样扦插成活的，粗的话有4厘米，长有1.2米，上面是光杆杆，没有枝条和叶片。但是要把它扦插成活要注意两点，枝条的上切面要密封，保持它的水分，枝条整体的一个水分。你看我三年前涂的一个伤口愈合剂，你看现在看得到。第二个就是扦插枝条的下切面一定要给它斜切，露出比较多的一个面积，接触水分，这样子下面更多的去吸水，上面更多的去保水，这个扦插的枝条不管再长它也能成活。最终只是时间问题，老的大的枝条它活了以后它就是大的植株。第三个方面给大家分享就是高压扦插了，在你看好的绿植想让它在哪个地方长根，那就把那个枝条上下环剥，抠掉树皮，再把树干刮一刮，再用塑料口袋包上土，保持土壤湿润，用绑扎带绑扎好，半个月以后这个地方就生根了。像我这种用高压扦插盒也可以，更方便一些。当然这个枝条也要选择老枝条和粗枝条，这样子一步到位可以得到一个老枝株。好了，今天三个方法给大家分享完毕了，我是风中有叶，关注我，给你分享养花中国的点点滴滴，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